我的目标鱼。先煮缸开始哦。今天的水位比我过年前来的时候还要再高一点。好，这是开心竿，这支竿是 Shimano 的。不想看得清楚，看不清楚。哎，Shimano的。因为这只是 UL 钓的，因为在这种根鱼或者是小鱼的部分里面，用这种来钓是，我个人觉得比较适合的钓处啊。其实我上一次来因为我刚才所讲的就是说，它竿组一硬的话，它在中鱼的敏感度会比较好。竿组好了，然后其实在这边钓，个人喜好还是以软虫。我们再来试看看。好，绑起来。好吧。我们就一样试看看。其实说真的，我上次过年前来的时候，这个握碗还是红色的，然后我这次就把它换回来了，就原本的 Shimano 的一样原厂的，这次就把它改回来了。因为我发现上一次我们在拍的时候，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在画面上起来看起来还真的蛮丑的，所以这一次我们就换回来了。好，试看看，开钓了。嘿，是啊，嘿，终于，终于在前面呢。哎，一样是呱呱。
不要呱呱啊！我今天要的是红潮啦。来，又是呱呱一条。好方便。哦，不知道哦，不知道哦。我的目标鱼，昂州。昂州来了！今天我的目标鱼，掉了。我的目标鱼，昂州来了！哎，这里真好玩。昂州，哎，拜拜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这样结束了。今天还好，有中我的目标鱼红藻，也是说，应该说解锁成功。我的第一只红藻就在我过年前来的地方，一样是清水。然后这边是南洋溪出海口，这个地方是真的还蛮好玩的地方。所以如果你想博个小鱼，对 ，OK， 很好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这样子哦。如果真的喜欢我影片，记得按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然后真的喜欢我影片，记得点个赞，然后多多分享。记得哦，山哥钓鱼频道，有你的支持，我会拍出更好的影片，然后分享给大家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子，拜拜。